各位同学，大家好。那我们现在呢，要来看因式分解十字教程里面呢一个比较复杂的题型，就是它不管在二次项还是在中间项的地方呢，它都已经变成的是一个非常复杂的一个子式。好，那这个就是一个比较小的式子了。那这样它就已经很难去做十字教程了。那这什么这时候要怎么办其实呢非常简单，我们只要去令x 减3等于 a，2x 加1等于 b， 就是呢，因为这里是 x 减3 x 减3，这里是2x 加1 2x 加1，我们都让它去等于一个比较简单的英文字母，就是符号的感觉。那这样子的话，我们重新写一次，是不是等于2a 的平方减掉 ab 减掉10的平方？好。那你这样子化简之后那你就会说，那对我有什么好处？这样子你就可以去做十字教程了。譬如说，你这里就是2a， 一个 a， 然后你那边再去配25得10嘛，那我配5b 2b， 那因为是负的在这边，所以我把负号给它，这样子乘过来是不是就是4ab？ 这样子乘上去。是不是负5ab？ 所以整个的和会是负1ab， 就是负 ab， 是不是跟中间项就符合了？所以表示你这样子的十字教程就已经成功了，所以就会变成2a 负 5b a 2b。那这个时候我们再把原本的数字带回去，一定要带回去你不要这样写答案所以是 x 减3。2的 x 减3，负5的2x 加1。a 是 x 减3，2b 是2的2x 加1。大致上是这样，你就是再把这个 a 还有这个 b 写回去。2x， 所以这样会变成2x 负6负10x 负x 减3，然后是4x 加2。好，就是你把它再稍微化简一下，然后这样子的话，应该会变成负8x 的负11。那这里是多少？5x 的负1。那这样子就是答案。那题目问你说谁是它的因式？所以答案会是C。这样看懂吗？